老爷，他们都上钩了，王杰、曹喜宝、广兴都在蠢蠢欲动。老爷真是神机妙算呐！能跟我斗的人本来就还没生出来呢。哎，刘全啊，老爷，这次我们一下能扳倒他好几个呢吧？那是，老爷。刘全啊，外边的事儿咱们先不说了，说说你的事儿吧。我的事儿没，老爷您什么意思啊？你背着我，打着我的旗号卖官，赚了多少银子呀？哎呦，老爷，我捐的那都是县令以下的芝麻官，肥差我一个都没敢擅自做主啊。没问你那个，我问你赚了多少银子？没赚多少，50多万两。你个狗奴才，50多万两你还嫌少？你跟我说说，你都卖了哪些官啊？有泰安的、阳谷的、诸城的、荣城的、武京的。那行了，山东省半个省的县令都让你给任命了。老爷，我不是怕您忙顾不上，我就别贫嘴。去，把那50几万银子都给我拿来，列出明细账目。去啊！这皇上，臣弹劾河中堂目无法纪，公开卖官鬻爵，败坏吏治，这是奏折，请皇上预览。呈上来。皇上，臣复议，各地前来买官的人在和府门前排成了长龙，各种实缺竟明码标价，吏治被践踏的竟如此无以复加。皇上，臣复议。臣复议，启禀皇上，他们这是诬陷，皇上千万不能相信他们的无稽之谈。皇上，王中堂等人突然间群起向何大人发难，似有结党营私之嫌，请皇上明察。皇上，曹御史满口捕风捉影，皇上切不可轻信。都别争了，是不是捕风捉影，是不是无稽之谈，一查便知。王杰、曹喜宝，臣在。朕命你们共同核查此案，拿出无可辩驳的证据来。臣领旨。传浙江学政陈步生、山西布政使孙耀庭、宛平知县李显德上堂。陈步生、孙耀庭、李显德，你们知罪吗？下官不知罪，王大人，请中堂大人明示。小人也不知罪啊，大人。哼，还敢抵赖？你们的实缺从何而来？从实招来。回禀王大人，下官的浙江学政之职，那是太上皇亲自恩种的，完全是来于正道。回禀王大人，下官的山西布政使一职也是太上皇亲自恩准的。小人是何大人蓟县田产的庄头，哪是什么宛平知县？小人一向安分守己，并无任何过错，糊里糊涂就给拘来了，这是为什么呀，大人？大堂之上还敢抵赖？快从实招来！我们说的都是实话啊，大人。王大人，这3个官都是太上皇知道。真的上了和珅的当了？奴才经查证，
得知浙江学政陈木生、山西布政使孙耀庭窃听太上皇亲自恩准，而那个李显德根本就不是什么宛平知县，只是和珅的一个庄头。皇上，我们中圈套了。怎么会中圈套呢？那可是瓜儿和曹御史亲眼看见的。皇上，奴才觉得最可疑的人恰恰就是瓜儿。现在看来，这个案子一开始就是个圈套，而苏安妮瓜儿很可能就是故意引我们进圈套的人。不可能，瓜儿不可能故意给朕设圈套。皇上，苏安妮瓜儿看上去是很可怜，可是俗话说得好，知人知面不知心呀。请皇上回想一下，身边发生多少奇怪的事都和他有牵连。皇上，此人不可不防啊！你别再说下去了，瓜儿不可能与和珅串通一气，他肯定是被和珅骗了。皇上，您请用茶。好。皇上，奴婢被何大人骗了，致使皇上中了他的圈套，请皇上降罪。瓜儿，快起来！朕都明白你没有什么罪过，你是上了和珅的当了。谢皇上隆恩。广兴啊，不出朕所料吧？皇上，您还是想想明天该如何对付和珅吧。他明天肯定在太上皇面前演一出哭功的。哎呀，是和珅呐！太上皇，怎么了？受什么委屈了？太上皇，奴才是您的旧臣，跟着您鞍前马后，我们有功劳可以有苦劳啊！你说王杰、曹锡宝他们几个怎么看着我就这么不顺眼呢？总是要罗列些我的罪名，要置奴才于死地。出什么事了？跟朕说清楚。他们集体发难，弹劾奴才卖官鬻爵，这是多大罪过啊！奴才哪担得起呀，太上皇，您得为奴才做主啊！您说，任命浙江学政、山西布政使，这奴才都是向您禀报过的，而且太上皇亲自召见二人，亲自口谕受命他们的，这您知道的一清二楚啊！皇上偏要听王杰和曹锡宝的谗言，说我收受贿赂、卖官，奴才冤呐，奴才冤死了呀！太上皇，奴才是您的旧臣，现在也只有您能救奴才。这么说，永远是故意为难你，那是为什么呀？奴才也不敢说呀。有什么不敢说的？直说，恕你无罪。太上皇，现在街上流传着这么一句话，叫“一朝天子一朝臣，这朝不要那朝人”。这不就说得很明白了吗？
皇上笼络王杰、曹锡宝他们这一班人，就是要组成自个儿的一套人马。像我等太上皇的旧臣，这都在排斥之列。是吗？哎，你说吴大人啊，太上皇到底是什么心思呢？不外乎这2种想法。一是太上皇对皇上不满，担心皇上抢班夺权。太上皇要这么想，可就太好了，这正是我想要的呀。那么第二呢？二就是太上皇怀疑您何大人故意挑拨他们父子关系。哎呦，太上皇要这么想，可就毁了。吴大人，那你说在这2者之间，太上皇更有可能是哪种心思呢？福兮祸兮呀，都是太上皇的一念之差。难说，难说呀。是啊，太上皇的身体现在也大不如前了，说着说着话都能睡着了。你说这可怎么好啊？这个何大人，这是好事儿啊！还好事儿？何大人，乾隆爷要是真的糊涂了，那乾隆爷想什么，做什么，还不都是您何大人说了算呐？哎呀，这和珅在太上皇面前哭也哭过了，诉也诉过了，可是太上皇一连数日没有任何表示，这是为什么呀？太上皇到底是什么意思呀？不要猜了，太上皇的心思犹如大海。该你了。哎，吴大人呐，这2天何某寝食难安，心里就像压了一块大石头一样。你帮我想一想啊，这太上皇到底是怎么想的呀？哎，皇上是太上皇亲自选定的，能把江山社稷交给皇上，那就不会因为1-2件事情轻易对皇上失去信心。何大人，该您了。吴大人，话正反都让你给说了，何某反倒是糊涂了呀。何大人妙极。哎，吴某又输了。嗨，承让承让。过谦过谦过谦。何大人呐，太上皇已经糊涂了，那与其去猜太上皇的心思，还不如再将皇上一军。弹劾王杰、曹锡宝，结党营私，造谣诬陷。
看皇上怎么说。对，也该教训教训那些跟我作对的人。皇上，奴才弹劾王杰、曹锡宝结党营私，造谣诬陷。事实已经证明，曹锡宝弹劾何大人之罪名，纯属子虚乌有、捕风捉影。如此肆意诋毁朝廷重臣，用心极其险恶。皇上应严惩曹锡宝，制止结党营私、造谣诬陷之风。臣附议。奴才附议。奴才附议。此事啊，涉及太上皇。太上皇至今尚未示下，不可仓促从事，一切待朕征询过太上皇的旨意以后再定。父皇，今日早朝，和珅、福长安他们弹劾王杰、曹锡宝造谣诬陷。哦，那你打算怎么处置啊？儿臣要等父皇示下。朕老了，不管这些事情了，你自己做主吧。啊，父皇，儿臣需向父皇求证此案的细节。前2天怎么不向朕求证啊？儿臣想，父皇该说的时候，自然就会对儿臣说的。其实啊，你早就知道了事实，就怕问了朕以后啊，保不住王杰和曹锡宝，是不是啊？儿臣向来对臣子一视同仁，不敢有偏袒维护之心。那就好。这个王杰，朕一向很器重他，怎么变成这样子了？浙江学政、山西布政使确实是经过朕同意的。王杰却说和珅他们收受了这2个人的贿赂，这无稽之谈嘛！非常明显，这是拉帮结伙，排除异己。这个军机处啊，他不宜再待下去了。曹锡宝凭空捏造罪名，造谣诬陷，也应该追究啊。父皇，儿臣担心王杰离开军机处以后，和珅会更加无法无天，为所欲为，恐怕就很难控制了。况且案情一时还很难查清，现在处置是不是为时过早啊？朕要小气一下，你看着办吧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王杰、曹锡宝结党营私、造谣诬陷，罪名属实，为整肃纲纪，特罢黜王杰军机大臣之职，仍保留东阁大学士，将曹锡宝交刑部，着福长安主审定罪，钦此。臣谢主隆恩。吴大人，接旨。皇上圣明。皇上，福长安是和珅的得力干将，曹御史落到他的手里，岂能有好的结局？请皇上三思啊！这也是不得已而为之啊。唯其如此，才能麻痹和珅，让他们以为自己已经大获全胜，疏于防范。朕正好趁机把这个案子查个水落石出。皇上的意思是还要查下去？你以为朕已经认输了？奴才就知道皇上不会认输的。皇上让奴才做什么，广兴万死不辞。浙江学政和山西布政使确为太上皇所任命，已无可辩驳。这个案子的唯一突破口就在于和府的那个庄头李显德。
朕要去蓟县微服私访，查清这个所谓的庄头，你就跟朕一起去。奴才遵命。不过，皇上一定要注意保密，千万不能让和珅察觉，否则他在做什么手脚，我们就很难再查出什么了。所以才要微服私访嘛。奴才是说，宫里头也要保密。你的意思是，知道的人越少越好，尤其是不能让苏安妮瓜儿知道。你为什么总不相信瓜儿呢？宁信其有，皇上，几次行动都在关键时刻功亏一篑，我们不能不防啊。那好吧，这次就听你的。皇上微服私访以后，要严密封锁消息，对外宣称皇上偶感风寒，要在寝宫造成皇上卧床休养的假象。除太医以外，只有您2位和纳兰可以出入，宫里的任何人都不可泄露半个字。广御史，你看这样行吗？皇上向来都是瓜儿伺候着，能不能让瓜儿也出入寝宫呢？这样外人看起来就更可信一些。万万不能让瓜儿知道。皇后，宫里头最要防的就是他。广御史，你居然怀疑瓜儿，他绝没有外心。万事还是谨慎为好，这一次可容不得半点差错。另外，皇后，您一定要叮嘱纳兰，他和瓜儿很要好，千万不能让他说漏了嘴，走漏了风声。知道了。皇上，放心吧。走。来人！哎呀，这个金鸡处少了个王杰，可真是清静啊！说话也不用背人了，痛快，真痛快！今儿个上朝啊，再给他烧把火，让他连那东阁大学士之衔也一并丢了，彻底摘了他的红顶了。好玉，朕因偶感风寒，需卧床休养，今暂不临朝，有事儿以奏折上奏，钦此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怎么，今儿个早朝取消了？这红顶子又得让他多待几天，便宜他。皇上，前面就到蓟县街了。好，我们要尽快打听到那个李显德的下落。这。德公公，皇上的病好些了吗？我想进去看看皇上。不行，皇上啊，只是偶感风寒，没什么打紧的。这不刚吃完药睡下了，不便打扰。哦。
皇上喝了药好些了吗？吃了药，刚刚睡下。怎么了，瓜儿？姐姐，皇上是不是已经开始怀疑我了？这是从何说起啊，妹妹？以前皇上都是点着名让我上前去伺候，可是这次我想看一眼皇上都不许。妹妹，你多心了。其实皇后娘娘是怕人来人往的打扰皇上休息，所以才不让进去的。咱们走吧啊！快走。怎么样啊，官儿？上了我的套没有？奴婢不明白何大人说什么。大胆！一个小贱人，你居然敢脚踩2只船向皇上去告密！你不想活了吧你？杀了你比碾死个蚂蚁都容易，跟我作对！奴婢根本就没有向谁告密。不许狡辩！不是你告密，皇上怎么会知道那幅画在我的书房里挂着？他怎么会知道有人去我和府报官？还不是你告密？每天来和府上上下下那么多人，您怎么断定就是我告的密？奴婢冤枉！大胆！瓜，我再提醒你一回，你额娘和徐端的小命在我手里，何去何从，你自己掂量着办。何大人，要杀要剐随便你，我再也受不了这种提心吊胆、不人不鬼的日子了。大不了我们3个人一起死，我再也不干了。我自从进宫开始，你就逼着我做这种昧良心的事儿，我一天安稳的日子都没过过。与其这样的苟且偷生，我还不如死了干净。何大人，我求求你杀了我吧，我不干了！不许哭闹，不许哭闹！你杀了我吧，我早就不想活了。好了，不要哭闹了。你没告密，你没告密，算我冤枉你了。呀，还没睡呢。怎么了，瓜儿？纳兰姐姐，你说我是人还是鬼啊？快别这么说啊，好妹妹。要知道，你是在为你的亲人在受苦呢。你多受一分苦，却为你母亲和徐端多上来一份平安。快别哭了。纳兰姐姐，瓜儿，你受苦了啊，瓜儿。别哭了啊，好妹妹。完了，这都是德公和何大人的礼物，你们德公非杀了我不可呀！你们这是干什么吃的啊？怎么请的道啊？是他们不给你让道啊，老爷！哪来的狂徒，胆敢不给李府的马车让道？我看你们是活腻了！一派胡言！大路通天，各走一边。我怎么不给你们让道了？分明是你们的马车毁坏了我的马车，我还没来得及向你索赔呢。你倒先骂上人了！反了！今天不教训你们，你们就不知道李府的厉害！老爷你没事吧？老爷没事吧？蠢货，还等什么？还不快把这几人送到县衙门！抓起来！请让道！我们自己去。就让知县大人在公堂上断出个是非曲直来。走了，直接去公堂了。哎，看热闹去，走。我买这个知县真是亏大发了。蓟县只要李显德在，我就是聋子点儿的摆设。
这且不说，上任1个月了，还没有人告过状呢，我连坐堂的瘾还没过过呢。这都怪咱们不知深浅，不知蓟县这趟浑水淌不得。哎，上了刘全那小子的当喽，怪不得他这个知县1万两银子就肯卖，咱还以为占了便宜呢。还有人敢在蓟县跟德公打官司，那不是耗子逗猫不找死吗？就是，这2个人是外乡人，你还看不出来吗？不是，对，还让老哥讨教一下。好，外乡人。刚才大家说的德公，是不是和珅何大人的庄头李显德呀？对，嘘。这位先生，你好大胆呐！怎么不是他？是他，可是，在蓟县没人敢直呼其名，都得尊称他德公，否则传到他耳朵里，非掌嘴不可。啊，在下初来贵县，不懂得这里的规矩。蓟县的规矩多了去了，最重要的一条就是千万不能得罪德公，你可要记住了。那是。哎，他怎么这么威风啊？哎。你们是外地人，难怪你们不知道，他呀是河中堂内弟，通着天呐！何大人的9姨太就是他的亲姐姐，有何大人撑腰，他就是蓟县最大的官，蓟县的大事小事都是他说了算。所以在蓟县根本就没人在县衙门告状，有事就找德公，你们告他，那不是自找苦吃吗？哎，好，多谢指教，多谢指教。好，那正好会他。有人击鼓，你听，没听错吧？哎，是有人击鼓。我可等到这一天了，准备升堂。来啊，赶紧给我换上官服，传击鼓人上堂。拜见知县大人。来者何人？速报上名来。啊，我们是从湖南进京的秀才，路过贵县。弟姓陈，名兴，这位姓黄，名庆。原来是同乡啊！请问因何事状告何人呢？我们状告本县的财主李显德纵容车夫横冲直撞，驾驭马车撞坏了我们的马车。我们请知县大人为我们做主，替我们讨回公道啊！哎呦，你们告谁不行啊？怎么偏偏告他呀？这不是诚心让我这头一个案子就夭折了吗？知县大人，他有什么不能告的？难道这个李显德是天王老子不成吗？他要是天王老子就好喽，天王老子才不管蓟县的事儿呢，可德公管呢。哎。知县若是因为惧怕权贵就不敢主持公道，那朝廷命官的权威何在？你就不怕上负圣恩，下负百姓吗？说得好，说得好，黄秀才此言真是振聋发聩。就凭你这几句话，这个案子我是非审不可。衙役听令，把李显德给我传来。嘿，老爷叫你们传人，怎么都不动啊？我借他们8个胆，看他们敢不敢。德公，就是这2个人，老爷，就是他们撞翻了我们的马车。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，一边待着去。这个案子你审不清，还是让我亲自来吧。逮你们这2个泼皮，可知罪？你是什么人呢？光天化日之下，一个涉案之人，居然把堂堂的朝廷命官赶下公堂，难道没有王法吗？王法是有，但要分在哪了。在京城，河中堂就是王法，
在蓟县，我李显德就是王莽。德公，您刚才说何大人，这么说您和中堂大人有关系？话都说到这儿了，索性给你们交个底儿吧。听好了啊，别吓着你们。我李显德的后台就是当朝一品中堂何大人。哟喂，德公，我们有眼不识泰山，冒犯了德公啊，得罪了。你们以为一句得罪了就完事了？没那么便宜。你们坏了我的大事，今天被你们撞翻的那一大车东西，是我孝敬何大人的礼物，价值2万多两银子呀！你们说，你们的罪过有多大呀？德公息怒，德公息怒。听了您这一席话，我们才知道我们的罪过太大，我们再也不敢为自己辩解了，甘愿听从德公发落。德公，您说话吧。还算你们识相，给我听好了，连赔带罚，你们交给我3万两银子，每人各打100大板，在大牢里再关2年。德公，您高抬贵手，饶了我们这2条小命吧。怎么了？你们不服老爷我的判决？不，我们服，我们心服口服。这3万两银子我们认罚，只是我们的身体不甚强壮，恐怕承受不起这100大板。万一一命呜呼了，谁给德公付银子呀？那再下看，不如100大板，2年牢狱，把它折合成银子，连同那3万两银子，我们一起付给德公，岂不是两全其美吗？那就再拿1万两银子来，免得你们吃苦头。德公，这怎么了？要是为难，那就准备挨板子坐大牢吧。德公，我们认了啊！那就当堂把银子交清。是，德公。德公，银票都在这儿，请德公查收。够吧，老爷。赶紧给我滚蛋！别让我在蓟县再看到你们。好，我们滚，我们马上就滚。我们走吧，我们滚啊！案子审完了，该退堂了吧？退堂。这俗话说得好啊，老乡见老乡，两眼泪汪汪。我这一肚子苦水，平时想倒没处倒，今天见到2位同乡，我得好好道道，否则真把我憋死了。我们落难到此，幸遇同乡，蒙知县大人如此看得起，已是万分的荣幸。知县大人有话请尽管说。嗨，没想到当官还能如此的窝囊，早知如此，我也不至于花银子买这个芝麻官了。哦，难道知县大人的官是买来的？不怕2位笑话，本县的这顶乌纱帽的确是花钱买来的。既是同乡，就不是外人，但说无妨。嗨，我也是读了20几年圣贤书的人了，还做出如此的勾当，真是有辱斯文。我这个人读书不能说是不用功，就差头悬梁锥刺股了。可是不知怎么着，考场总是失意。嘿，我都40多岁的人了，还是个童生。考场得意，大多也是侥幸。知县大人，请继续说吧。哎，眼看前途无望，我就想走走捷径，亲戚朋友四处举债，借了1万多两银子，就来到了京城。我听说
通过河中堂的内弟李显德能买到官儿，我就辗转和他搭上了关系，花了1万两银子买了这么个知县。我还以为是捡个便宜，哪知道这蓟县是李显德的老巢，事事都被他牢牢地把握在手里。我这官是白当了，处处受他的气。买官吧又不能退，回老家吧又没法交代。哎，这每天是在这混日子，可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那你那1万两银子的债也还不上啊？这也正是我的为难之处。不过，二位请放心，我花钱买官做，可不是为了捞银子，我是看不惯那些贪官污吏、徇私枉法、坑害百姓之事。可是做了官呢，又不能为老百姓说话，才觉得这1万两银子花的太不值当了。知县大人若真觉得这1万两银子花的不值，还有办法挽回。哦，你说有什么办法？你不如把这个知县之职啊转卖给我，我还你1万两银子。如此一来，你拿回了银子，我又了却了做官的夙愿，岂不是两全其美啊？二位真是救我于水火之中啊！不过我可明告诉你们，这是个火坑，以后要是后悔了，可别来找我。哎，绝不后悔。我要的就是一个知县的名分，别无所求啊。好，明天我就领你们去见李显德，只要能赚银子，他肯定给办。好好好，多谢知县成全。来，我还谢谢二位成全才是啊！来。